人生中遇到朋友，是世上最美好的事情，友谊能化解忧愁，像欣赏了一场伟大魔法秀。朋友能互相帮忙，然后一起成长茁壮，甚至能大胆飞翔，在空中快乐徜徉，大家一起发出闪耀光芒。我们并肩同行，面对人生黑暗与光明，即使有瓶颈，只要齐聚一心，就能突破难关。我们并肩同行，我的勇气因此而倍增，这些美好的感情总是会让人憧憬。我跟你，你跟我是好朋友，这一生都不变。